再来看台北市有一间合法立案的麻雀馆哦，说违法行动，警方嘛掠到条脚卡，发现讲因署名拢是用现金，涉犯跋筊罪哦。工作人员阁有脚卡，计共是有20来个人，向以上发班，其中阁有4个大学生，上细汉的才18岁尔。来，警察，坐好。这群人伫咧耍麻雀，所办声音真大声，看到警方来，大家拢硬气。这群人涉嫌着违法跋筊，总被逮捕。超烦，出入比较复杂。我是有一天我下班他们叫我玩，我就玩。长途100啊，这么贵哦呐！这间麻雀休闲馆是伫台北市新兴南路，是核准立案登记。验过警方调查，民众来遮拍牌，检索了业者一度会抽400块，这种做法明显是违法。查获赌场工作人员2名及赌客24人，并查扣抽头新台币14000余元。赌资近14万元。警方随后开始搜查，当场抓到，那是工作人员犯法，因为麻雀休闲馆涉过公众一当出入的场所，20外岁的缴客基照着交流，真正伫咧跋筊，也可用现金交易，全部拢违反赌博罪嫌。年纪上细汉的只个拿18岁啊，尔。在赌博的时候不一定要支付抽头金，但如果是在公众场所出入的部分来进行赌博的话，一样会构成赌博罪。律师讲，无论是抽头金，也是会费的名目，只要是提供私人场所想要盈利，就会构成赌博罪。若是伫公共场所规定是更加严，所有跋筊的行为拢是禁止的。记者综合报道。